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沈阳区小花，现在到木湖这里了。刚刚小弟打电话过来，说他感冒了，而且很严重。然后现在小花呢跑到这医院里面来开的药给小弟吃啊。安坦我们两个从鲁汇县过来，现在才到木湖这里。然后坦哥呢坐在车里面了，我们两个来开药了。现在。他早就说的话，我在鲁湖开过来了，鲁湖那边阿芬的药也在那里开过来了。我们在路上的时候，他才打电话过来说感冒。现在取了小弟的3个快递，这边可能晚点到了。哎，弟弟的药已经开过来了，走了。到家了，现在快到停车场了。看，爸爸也到这里来了。现在爸爸来那边公路边，说我们来了没有？他在那边看我嘛，跑到那么远的地方来了。到家啦，到停车场了。现在，哎呀，终于到了。嫂子在那里门口了啊。终于到家了，看，这是小弟的快递。嘿嘿，小宝现在才起床，他在睡觉。看，我到家他就睡醒了。嘿嘿。哇塞，小弟的粉丝太好了，给小弟买了拖鞋看，刚刚好穿的时候。小弟开心不得了，今天我这轮包把它取回来了。还有1双吗？还有2双。哇塞，全是鞋子。这是干活的时候穿的。干活的时候穿。哇塞，那你以后天天干活啊？不要提。还有1双带子。哇塞，二妹太好了，这。儿子在跟你狮子是牛不个，他好什么的？穿一下试试嘛。是好嘛有个的，这是可以吗？你是有个的。其实这么就有。刚刚吃什么油？哎呀！哦，也是这么说。靓女，靓女吃。怎么样？舒不舒服呀？开始知道，那里我这里有吃过的里。不，干活的时候穿太好了。3双。应该能穿得了。今年4、5年了。他给买了1双鞋子，今天不知道啥时候买的呀。我洗头的时候买的，肯定。不，这双也是肯定很好穿的那种。哇塞，他把那个香蕉吃完了2个，现在在这里搬1个了。看，他抓到1个了。我帮你啊，我帮你。哦不，阿福太开心了，呵呵呵呵的，一直在笑。来，给你，哎，给你。这阿福特别喜欢吃这个香蕉，好不好吃？刚刚睡醒。看，嫂子呢现在把我们2个睡的那张床整理一下，看，再整理那一张床，整理给阿福我们2个睡啊。